考下你，汤乐文的英文名怎么叫呢？有些人的中文名好鬼英文，即是一读他的名字又好像读紧英文咁。创意无限的高登巴打斯达近日在高登讨论区开了个 post， 话点解汤乐文不叫 tournament？ 咁董文你系咪叫 dominate？tournament 解比赛 ，dominate 系支配咁解。连董文你睇完都俾 like， 几好笑噶。之后高登巴打斯达疯狂帮艺人改名，好似汪明荃个英文名咪叫 orange 咯。又话点解苗侨伟个英文名唔叫做 Milky Way？贾慕华就叫 Gamora， 即是银河守护队入面那个女人。王心颖叫 Something Wrong 都好绝。马俊伟就是 Margin White， 好有创意。